谁懂啊？新剧情猫猫和阿格莱亚简直太好磕了！一开始的相遇就是经典的高贵大小姐捡到流浪的小贼猫，那是第一次有人告诉流浪的贼，你能成为一个好人或者一个英雄。即便算上多洛斯传说中的300侠盗，我依然坚信你会是唯一能够承载轨迹神职的命运之女。后来漫长的千年中，两人渐行渐远。身为半神的阿雅人性逐渐稀薄，在死之前，除开那无法抛开的责任之外，最后想知道的是，却是猫猫当初为什么要离开他。他并不知道那只猫想做什么，他也不知道拥有谎言全能的塞菲尔在离开他的那天暗自下定了什么决心。因为阿雅想要拯救世界，所以我也要拯救世界呀！怀抱着这个念头的塞菲尔，在这1000年间独自一人流浪在外，用谎言欺骗了整个翁法洛斯，让世界不用毁于黑潮。有无数次，他很想像多年前一样，假装路过阿雅的脂肪和他说说话。可是想要帮阿雅完成理想的话，从相遇那天起就能一眼看穿他谎言的阿雅，是他绝对不能再见的人呐。可是阿格莱亚还是不知道那只小猫担起了烛火的重任。可即便如此，我也想配得上你的选择。不知道为了配得上他的选择，小猫最终对着迎灭的若虫永远闭上了眼。他只是喃喃着小猫的名字，思考着远行的风是否还有可能回到他的身边。远行的风儿会为我驻足吗？塞法里亚平静地接受了自己的死亡。好痛啊，老米，你的心会痛吗？